兄弟们，我身后的大峡谷就是眼见世面的北盘江大峡谷，这里海拔差不多2000米啊，下面呢都是龙水鱼，听说这里有100多种鱼吧，很多我都没见过。在过去的1-2年里啊，我们钓鱼界很多大神都在这下面，每个人来都是信心满满，说要搞基务，结果打着钓鱼的幌子在这里盖房子，真的就是搞不到基务，只会盖房子啊，太丢人了你们，特别是我们的这个大坤啊，你的北盘调了半年了哈，以后没钓到几条啊，这个盖房子盖的还很有劲，还涨了20万粉丝，你这个粉丝算起来1万粉丝值不了1斤鱼啊！这次我特意来到北盘江，我就是要靠钓技统治北盘江，我让这下面的大神都要知道我的钓技有多高超，让他佩服我。不是大哥，他们都走完了，你还过来统治啊？走完了吗？对啊，走完了也没问题啊。不管下面还有没有大神，那我们现在废话不多说，直接下去找个钓位，直接搞基务。不是大哥，你下去不搭个庇护所，你没地方住的。他们不是都走了吗？随便捡个房子住不就行了啊？这也行？那肯定的，嘿嘿嘿，走。太阳燃烧着青春的余热，它从来不会放弃，照耀着我们行进。寒冬不经过这里，那只是迷雾的山林。走完苍老的石桥，感到潮湿的味道。翻过了青山啊，兄弟们，我们快将逛了一大圈，发现了这个庇护所看起来就比你们舒服啊，我们直接把它剪了吧。这里还有个现成的帐篷啊，大坤，这里有没有人住啊？这以前的一个钓友在这里留下了，他现在不要了，他已撤了。那我直接就住这就行了吧？好啊。不好吧，大哥，你这么大个主播，你这鸠占鹊巢，你人设崩塌。崩什么塌？大丈夫搞基务，不拘小节。啊，厉害！我把他这帐篷先收了。大哥，我就先走了啊，自己慢慢搞啊。喂，你不帮我搞一下吗？你不是要靠自己统治北盘江吗？自己慢慢搞吧，拜拜。哎呀，这大坤，小心点啊！好嘞。啊，等我好消息。好嘞。这个钓友的帐篷啊，因为比较湿，发霉了，我们给它放在这里。明天啊，有出太阳了，给它晒一下。啊，晒好了之后，我们再给它收好放一边。那么我们现在先把这里打扫干净，再把我们的帐篷搭上来。白捡。搞完我们就去做窝了，速战速决搞基务。这北盘江这风景美是美，就是蚊虫太多了，我们杀虫剂给它杀一遍先，安全一点。还有这里很多蛇，咬人很痛。想看到你那依旧灿烂的笑容，再一次释放自己胸中的灿烂的情感。我多想告诉你，想看到你那依旧灿烂的笑。我们的庇护所呢就已经搞好了，兄弟们啊，休息一下，来搞一杯。啊，好，我们这个茶也喝了。那么正所谓北盘江有100多种鱼，那么说白一点，就无非就2种，一种就是吃素的，一种就是吃荤的。那我们首先要给它做个素钵，再给它做个荤钵。现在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进入今天的主线。那上个钓友啊，给我们留了很多烧烤架，还一口大锅，我们现在给它洗干净。这个煮玉米打中窝，那不得发财啊！好，兄弟们，我们就在家旁边啊，搭个钓台，这个位置钓点白条什么的，
把它做成臭鱼，切成白条丁，打频率，钓猎食性的鱼。我就是个天才。然后我们再划着桨板去周边找钓位，再做个重窝，发财了。OK， 我们钓小鱼的窝搞好之后啊，我们要准备一下今天的晚餐先。我们先把这个海带先给它泡软先，来个菌类大钱包，再准备一只老母鸡。新地方来点新菜色，海带羊肚菌煲鸡，这个它听起来就吓人。我们往鸡的肚子里啊塞点羊肚菌，我们再用海带给它包起来，因为羊肚菌也是提鲜，海带也是提鲜，这个母鸡也是提鲜，这个里外乾坤它就很好吃。再用竹签啊给它固定住。头尾两边我们也用竹签给它固定住。好，我们先把它放到压力锅里面去，再来半瓶纯净水，不能多。盖上锅盖，小火慢炖40分钟。这个时候我们的玉米啊也煮好了，我们找个合适的位置直接给它搞里头。我们今天来的时候不看到好几个瀑布嘛，我怀疑瀑布旁边才有鸡屋，所以我们把这个煮好的玉米过去给它做个重窝。出发，我们已经穿好了救生衣啊，然后带几包这个老坛下去，给它拌在一起，完美了。那这边前面就到瀑布了，那就这个位置吧。这个位置好位置啊，缓坡啊，那直接把钓台搭到这里吧。好，就这个位置啊。哎呀，你们看我这个钓台多骚，因为瀑布上面有很多微生物下来，所以平时这里会很多鱼聚集。这就是钓具顶尖的分析专家。重窝我们就已经打了，明天早上我们就过来赶早口。现在我们回去搞点东西吃，忙了一天，饿了。我们这个捡的基地是真好啊，你看它还带彩带，还有灯缸。听说这个基地是那个小莫爱钓鱼啊，真的很感谢你，回头乐哥给你传授点钓技吧。这个基地确实不错。大坤来的真及时啊，不知道是不是闻到味来的。大哥，你这边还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哎，你这个碗真的就比我锅还大，你真的是。来吃吧。哎呦，来最后加点葱花就好了。OK。大坤呐，你真的是干活找不到人，吃饭你都第一名了。这个鸡腿给你。哎呀，好美味啊！那这个大鸡腿呀。受不了了。这即将会成为一道名菜——海带羊肚菌煲鸡。太好吃了吧，大哥！你这个鸡怎么做的？这个汤是我这辈子吃过最鲜甜的汤。今天因为路途遥远来的比较晚，所以呢，我们也就把这里搞好了，然后煮了一顿美食，打了个重窝，就一天也就结束了。给我3天时间，必上鸡屋。大坤，你慢点吃，好好学习钓技。好，兄弟们，今天先这样，明天见，拜拜。